这不是出师未捷身先死吗？我的探险还没有开始，难道就要这么狼狈地打道回府了？我一定要想出一个办法。想问一下孟石啊，你是如何勇敢的去面对现在的生活中或者是工作当中的一些困难呢？就像是我刚刚举的那个吊威亚的那个例子一样，其实，如果你真的恐惧的话，你还是要尝试把自己的心扉去打开，去勇敢的去面对，哪怕一次。那你就是吊过威亚之后，也不怕蹦极了？不过蹦极我暂时还没有尝试过蹦极，但是如果有拍戏需要的话，我认为我可以。哦，你还是可以的。其实还有很多例子，比如说拍戏的时候有很多在马上的戏，对，古装戏，在马上射箭、骑马、驰骋。其实这对常人来看的话，还是比较困难的啊。对啊，很危险。除非那些特别专业的那些马术的表演演员之外，其实一个完全没有骑过马的人，让你在马上去做任何动作，其实这是完全不可能的。对。那你当时是怎么做到的？我当时也算是勇敢地迈出了第一步吧。我让那些那个小马哥，就是那些牵马的那些老师，还有一些武行的一些同仁们，他们在给我做了一些非常严密的保护之下，然后我勇敢地踏出了这一步。我在马上也是教了你一些技巧，应该是。其实这个还是胆子大。如果你胆子大的话，马就怕你；如果你胆子小，马会欺负你。哇，真的是这样吗？真是这样，马特别不听话。听完你说的这个经历啊，我真的是要肯定你，你就是一个勇敢的人。感谢。可能其实每个人都可以勇敢吧，只是没找到那个内因。我觉得不论是基于荣誉信仰的勇敢，又或是基于对敌人的愤怒或者保护他人的勇敢，这些行为，这些总是比较容易看到的，也比较容易感受得到。梁晓声的《我所站在的湖上》有一段文字，他所表达出来的勇敢，我认为也值得我们一起来探讨一下。好，那接下来还是把时间交给你啊，来继续为我们来阅读。我所站在的湖上，梁晓声。这样，对于作家的创作有一个好处，向内圈看，能看明白中国的大举措是怎么酝酿、怎么成熟、怎么发生的，便较为可能的对中国形成可靠的大感觉；而转身向外圈看，则能较清楚地看到芸芸众生的生存形态。我们都知道的，芸芸众生一向生存在社会构成的外圈。我出自于他们之中，我自认为相当熟悉他们，我不愿远离了他们，因为除了这种熟悉，另外的熟悉不太能引起我创作的直接冲动。比如对当代文人的熟悉，对演艺圈的熟悉，对某几类官员以及某几类商人的熟悉。其实，我已经被我所熟悉的群体排除于外了，但是对于其他的群体，我又实在不愿跻身其中，所以，我常觉我的处境是尴尬的。我站在一段并不容纳我的湖上，尽管如此，以我的眼向社会最边缘的几环上看，仍能较清楚地看到一群群疲惫的人们。他们的疲惫，我认为绝非我的夸张。我相信我的眼的可靠，因而我不禁地同情疲惫的人们。疲惫的人们不是不想潇洒，不是不愿潇洒，而是没骑马的前提潇洒，便只有疲惫下去。孟石，在逆境当中，你会选择勇敢吗？我觉得我不敢这么肯定。我会先考虑一些事情，但是如果涉及到大义，我想大多数人都会和我一样吧。这会还是选择勇敢啊！就下决心之前，犹豫应该是必要的，但是呢，一旦下了决心，还是要应该的勇往直前。对，
勇敢前行，做一个勇敢的人。好，那说到做一个勇敢的人，你认为如何去做一个勇敢的人呢？其实我也没有特别好的、特别成型的建议啊。在我的观念中，对任何事情，首先第一步就是面对。对，还是要面对。对，那能不能跟我们来说一说如何去面对？就是我在上大学的期间，我跟着社团去贵州的山区支教过。哦，你去山区支教过？对，其实，在那段时间是我人生中最平静的时候。最平静的时候。可能是封闭了外界的一些信息的。其实我去支教也不是说为了去做公益啊，我那时候根本不知道公益是什么事情，是什么意思。我只是想完成自己心中的梦想吗？不是，我只是无聊了去散散心。然后是那些小朋友给了我特别大的震撼。给了我特别大的震撼，就是让我通过这段时间彻底的思考清楚，今后我要走什么路，我要去选择什么样的职业，对，就是要不要为了自己的理想，稍微的努力的尝试一把。那后来呢？后来就东走西奔的，也就莫名其妙的走上了演员这条路。那演员这条路是你梦寐以求的吗？不算是梦寐以求吧，但是就算是一个小尝试。小尝试，我觉得你还是很勇敢，就是你在快节奏的生活当中选择了慢下来。其实有的时候慢下来能够让我们的心沉静下来，才知道我是谁，我接下来要选择什么样的生活。我就像曾经有位老师跟我说的嘛，哪怕是一次很小的选择，一次不经意的一个决定，都是我们一次勇敢前行的一个行动。说得太好了。对，就在我们中间啊，比如说我们从小尊敬的人，认为最勇敢的人，他们对于一件真正理解的事情，然后呢拿出勇气去决定，我觉得这也是可敬可爱的。是的，有勇气的人才有信心嘛，让我们都勇敢一点。刚刚呢跟孟石聊了这么多，其实我觉得也是在给我自己做修行，因为我从你身上也学到了非常多的一些东西，比如说你之前的去支教，然后停下脚步，不断的去看看自己的生活，再去选择了目前的一种状态，非常棒。我曾经呢就看到过鲁迅先生说过这样一段话：前途很远也很暗，然而不要怕，不怕的人的面前才有路。我也非常喜欢这段话，因为只有选择勇敢，你才会去尝试啊；只有去尝试了，你才会去做；只有会做，你才能成功。对，尝试太重要了。对呀，是。其实我是想通过我的一些行为，去影响一些人的。我也想通过这一期的节目，让大家能够勇敢起来，勇于尝试。其实我认为，不要害怕失败，没有绝对的失败，只有在成功的路上。害怕真的是自己在跟自己作对啊，而且我觉得自己才是自己最大的敌人。我想跟大家说呢，有些路很远，走下去你也会很累，可是如果你不走的话，我相信你绝对会后悔一辈子。一定会后悔的。对，是。一生太短了，如果不去尝试的话，会有太多太多的遗憾。是。所以我们要选择勇敢，积极生活。阅读有样，与每一位青年共成长。好，非常感谢孟石来做客我们的节目，也非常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再见。